因为看不见未来，所以害怕；因为能看见未来，所以悲伤。闭上双眼，沉浸在温柔的回忆中。告诉姐姐没关系吧？我成为露西的事。喂，我们订婚的事情才更重要吧？来请，不知道会是什么表情呢？哦，从现在起要叫姐姐了吧？嗯。这里看吧。两个人要把他们看成两队人，我来引开敌人，不想死就快走，但是要活下去。塞了，拼了命的想快点成为大人，于是我成为了 Lighting。 曾经以为舍去了从前的名字就不再是小孩子了。你是什么人？要是还没过半的话，跟你一样是 Lucy。 你儿子的水晶会作为拯救科魂的悲剧英雄成为纪念碑。你说什么？比起 Lucy 的儿子已经相当幸福了，对吧？稍微休息一下，马上就出去。如果被发现爸爸隐藏露西的话，哼，别说傻话了。因为有大家在，我一定能够度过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求求你了，救救塞拉吧。你这个笨蛋，巴露西怎么会把人类的愿望当回事儿呢？